谢。我今天叫他穿鞋鞋，他就拿他的那一双旧的那双鞋穿。我跟他说穿那双，他拿那双旧的穿。而且为什么只穿一只鞋？小朋友，你也太爱学了吧。小弟，但是你为什么要穿大鞋？那妈咪的鞋子哎。你叫他穿的？没有，他自己还没穿呢。看他没穿的完。今天想那些小孩子就会穿妈妈的鞋子啊，穿。可是他也太早了吧。白羊。